各位钻石时代录音朋友们，大家好。现在呢，为大家来介绍这一顶Kari Diamond 的天幕，是4公尺乘上5公尺左右，是 Nordis 的棉质天幕。那这次呢，我带我岳母来露营，那为了让她走路呢可以感觉非常愉快，所以不惜重装啊，这个30公斤的棉质这个帐篷都扛出来了。当然棉质的中型帐神殿帐当然要搭配棉质的天幕。这笔呢，这个 Nordis 的天幕呢，它是属于钻石型的菱形的，所以它是叫做 Kari Diamond， 它并不是四方形的。好，然后呢，你在购买的时候呢，它有附了两根银柱还有银绳，四条银绳啊，都通通给你了。像这是它所附的银绳，好，颜色呢跟天幕是非常的搭配，同样的呢非常的精致，它的这个三角调节片上还有 Nordis 的 logo。Nordis 不愧是精品了哈。那这一顶棉质天幕呢，它比较特别啊，它是钻石型的，所以它搭设起来呢大概是这个样子。好，银柱大概是240还是230左右，我再查一下数据。但是呢，如果你是用240、230这样的银柱，它所附的这个银柱呢搭起来，你会发现中间这个地方有个微笑曲线，当然是非常的美丽，但是中间这个地方是比较矮，所以如果你是在坐在底下是没有问题的。那像我呢，本身173公分海拔，那我站到这个天幕的中间里面的时候呢，就会稍微顶到天幕。好，那如果你想要再高一点的话，建议你使用280的银柱。好，那这个棉质天幕呢，它比较特别是它的这个打洞的点。好，你看看在这个三角形的位置它都有怎么样打洞的这个点，就是可以绑绳或是撑起银柱。可是呢，从这里到这里从这里到另外一边呢，你会发现它中间是没有这个孔洞的，没有拉点的。那一直到这边我们来看，你会发现1、2、3那这边就有孔洞有拉点，所以说它的这个设计是比较特别的。好，那等一下我会特别说明它特别在哪里啊。因为一般的天幕呢，它的拉点是会平均的做一个等分的概念。那 Nordis 呢，我想既然是欧洲大厂，所以它的这个品质和质感都没有话说。整这个搭设起来除了气氛好、气质好之外呢，最主要它的隔热也相当不错。然后呢，当阳光透过太阳洒下来的时候，可以有一种暖暖的这个阳光的这个暖意在天幕底下，又不会太热。当然了，如果你是喜好那个完全遮印的，那你一定要使用有银胶或是黑胶的天幕。因为事实上呢，欧洲是这样我在欧洲露营过，欧洲人很少搭天幕的因为他们太阳太珍贵了有太阳出来他们巴不得赶快晒太阳。之前我在我的影片里面有介绍过。那同样呢，你搭对的时候呢，就是比较长的在那边搭对的时候呢，这个位置是让你拉侧边的那其实是直接拉下来就好，那因为我想增加点高度，所以我就加一个拉点加一个所谓的银柱好，那我们来谈谈呢，我有另外一顶是 Robins 的棉质天幕。那这两点天幕呢，当然目前代理商是在台湾的沙野不过应该网络上也有一些选择。我差别这两顶天幕的差别在哪里说，第一个就是说它的拉点全是孔洞的拉点孔洞的。但是呢 ,Robins 是没有孔洞的它全部是打这个一个银绳结去把它天幕的拉点把它拉起来它不是用打孔洞的方式。这是第一个不同。第二个是它的颜色不同。Nordis 的比较白一点，比较米白。那 Robins 的会比较深一点，有点像米黄色再来就是说呢，Nordis 的这个拉点是是这样子，只有中间没有拉点。可是 Robins 的呢，它是非常平均的，每一个地方都有拉点所以说呢，它的拉点是比较多的，或是说位置是比较拉点可能是一样，但是位置是比较等分的再来就是它的这个聚酯纤维跟棉布的比例，刚好这两个是相反，35:65。那我查了一下数据，同样是棉质天幕呢，有的是棉的部分 65%， 像 Robins 是棉的部分 65%， 聚酯纤维是35%， 那 Nordis 是反过来，它呢聚酯纤维是 65%， 棉的部分是 35%， 除非官方提供的数据是错误的，不然呢同样是棉质天幕它的比例不太一样。那再来呢，它是属于菱形的钻石型的，所以它是大概5公尺长然后中间的位置是4公尺，是比较短的。但是Robins 的是怎么样，是4×4，比较偏正方形的这是不一样的地方。
那因为呢它的拉点 Nordic 这个拉点是比较特别，所以说它几乎不太有太多可以做比较多的变化，因为呢它的中间没有拉点。好，那等于说能够变化的位置呢只有这样这个地方，好，就这样这个地方。好，好，那我看过影片，他说你可以在这边做两只交叉的银柱啊的一个设计呢，然后怎么样产生一个造型，然后将这个位置呢往下折。但是一般来讲我们可能比较不会用这种方式，因为这样会用很多的银柱，当然搭起来是非常有 view 有 feel 的哈。因此呢这个以这两顶棉质天幕来讲呢尺寸都差不多，那 Nordic 的变化性会我个人感觉是少一点啊，若有错误呢可以纠正我哈啊，那只是我自己这样的观察还有使用。那 Robins 的是变化比较多，那我也因此呢经常把 Robins 的那一顶天幕呢拿来做野营用的天幕。因为我们知道野营天幕呢里面最有名就是所谓的 DD 天幕啊。DD 天幕呢就是第一个轻量啊，第二个呢它的拉点很多，它拉点不是只有在帐篷的啊四边，重点是在天幕的正中央呢啊，那个 DD 天幕都有拉点，它可以做很多的变化，形成各种不同的避难所还有造型，按照你的需求。但是我个人觉得比较喜欢棉质的产品啊，因为我觉得保暖性比较好，再来呢就是说早上起来哈它的隔热性也稍微好一点，因为用一般传统的帐篷的材质不是用棉质天幕的话呢我会觉得很热哈，那棉质天幕可以睡得稍微晚一点啊，棉质产品当然了这个大太阳底下一定都是热的，所以因此我经常是使用那个 Robins 的那个天幕呢去野营，那四乘四可以做比较多变化，可以搭成金字塔的帐篷，可以搭成这个乌式帐，可以搭成避难所，搭成 A 型帐哈，那拉点也比较多。但是这一顶 Nordic 的 Carry Diamond 就没有办法带出去做野营，比较少哈。那重量的话呢，这顶天幕的官方数据是说7公斤哈，那 Robins 的是才 3.5 哈，才 3.5。特别的是呢，当你购买这个 Nordic 的这个天幕的时候，你会觉得怎么价格好像比较高，因为我说过它是含了怎么样两根银柱还有包含银绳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包装袋。好，首先呢光线的关系我可能要这边哈。这就是主柱的银绳哈，然后呢它主柱是两条的，拉开两条比较长哈，那我大时候没有使用，但是你看它的 logo 真的是很精致哈，没话说哈，它有两条就是这两根主柱的。再来呢是它所附的银钉是比较特别的哈，它的银钉呢是长这样的，我把一直用过给大家看哈，那你直接插在土里面去哈。但是我用过这样的银钉哈，事实上当你钉入土里面它的结构性非常好，是比较不用被挑起来，但是它有个问题就是在拔银钉的时候比较不好拔哈，拔银钉不好，那钉的时候呢如果这个土很硬哈，你的银地是很硬的话，钉下去的时候是会歪的哈，所以一般来讲在国外它的营地可能比较软，它直接用脚踩下去就好了。但是实际上在台湾有很多露营区可能它的营地不是这么的好钉，因此后来我也几乎很少用它的营钉，但是它营钉给的很有诚意，第一个算是很粗大那第二个呢整个是很有分量银柱带，那再就是怎么样这个帐篷带，好，这是帐篷带天幕带所以说整个呢是非常的完整你购买的时候是整套都有了，这是跟 Robins 的比较不一样。 Robins 好像感觉比较不贵，但是事实上它就是一块天幕而已，没有银钉，没有银绳，没有银柱差别在这边。好了，那我想这就是我特别为大家介绍的这一顶天幕，叫做 Carry Diamond Nordic 的天幕谢谢大家的欣赏。